如果你的家乡也有种植这种植物，那么就好好认识一下了。它的学名叫南瓜藤，也叫番瓜藤，是葫芦科南瓜属一年生慢生草本。南瓜藤在农村很常见，但了解它的人并不多。村里人采收南瓜后就把南瓜藤铲除掉，或者直接扔地里了，那可惜了。老一辈的村里人会把南瓜藤采收回来，先用水把它清洗干净，然后把它切成小段，放竹筛上均匀铺开晾晒，晒干后储存起来。你知道南瓜藤了吗？